女人误入他人的豪宅，看到硕大的泳池，她想都没想就跳了进去。可在起跳后的一刹那，她突然想到，自己应该好像仿佛似乎可能不会游泳。幸好豪宅的主人及时出现，才避免艾娃为自己的莽撞而买单。艾娃本该是停放在太平间里的尸体，意外被人注入了上古圣物天使之环，结果奇迹般的复活了。清醒后，眼前的一幕令他不寒而栗。击杀了一名雇佣军后，他逃出了修道院。由于上辈子四肢瘫痪，他从来没见过外面的世界。此时几个小混混将目标锁定在了他的身上，哪曾想他刚回头，就给为首的男子一个大大的惊喜。见对方要出手，艾娃下意识地向后退去，反倒被急促的汽车迎面撞击。车祸过后，艾娃不但没有死，就连腿上的擦伤也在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疑惑中，他还不忘顺走店里的衣服。为了证明自己不是在做梦，他跳入豪宅的泳池，结识了他人生中的第一群小伙伴。交谈得知，他们也不是豪宅的主人，而像这样蹭吃蹭住的行为，他们也不是第一次了。与此同时，神父文森特正在观察上一任圣环手的尸体，通过现场断定，昨晚魔龙已经现世，眼下更要尽快找到艾娃，拿回圣物才行。圣环的丢失引来梵蒂冈的主教前来问责，杜雷蒂县神父3天之内找到圣物，不然自己就会采取特殊的手段。玛丽发现了导致上一任圣环手重伤的原因，是因为雇佣军掌握了圣环的弱点，使用了神秘武器神速。看来雇佣军是有备而来，或是教会里出现了内鬼。另一边，营业员在收拾被艾娃弄乱的衣服，没想到圣环残存的气息却令他成了替罪羊。而此时，艾娃被大卫带到了豪华的宴会上，不用想，邀请函也是零元购的。正当艾娃感觉既刺激又兴奋时，他却恰好看到四处寻找他的杜雷蒂，于是他连忙躲藏，祈祷对方不要看到他。殊不知，当他靠近的那一刻，对方佩戴的戒指早就出现了预警的感应，但不知为什么，杜雷蒂并没有采取行动，甚至都无视了他。此刻，大卫突然邀请他跳舞，以此为掩护，再特意将安保绊倒，之后将对方扶起，假意向他道歉，借助视角的盲区暗示艾娃偷取安保的门禁卡。That was a good one. Got any more examples to teach me? 原来偷门禁卡是为了将同伴放进来。此时宴会厅的主角萨尔维博士向众人宣布了自己的重大突破，他可以令创造万物的希格斯场停止1分钟。看到他消失的左手，在场人的三观都彻底被颠覆。只有杜雷蒂知道，之所以实验会成功，是因为博士找到了教会丢失多年的圣物。他也瞬间明白了为什么一个科研发布会邀请他这个完全不沾边的主教参加了。而教会的圣物刚好被艾娃发现，在他靠近时盾牌会产生共鸣的发光。很快安保就发现了他们的存在。逃跑时，艾娃竟然看到了一个小男孩。就在马上要安全离开时，他又放弃了，选择回来救那个小孩。但刚才的那个小孩居然凭空消失了。正是这片刻的延迟，艾娃被安保逮个正着。可见到他以后，安保反倒被吓跑了。原来是魔龙追到了这里。危急时刻，修女也赶到现场，向魔龙发起攻击。可这对魔龙来说就如同刮痧。吓尿的艾娃胡乱摸起盾牌砸向魔龙，这才将对方暂时击退。恢复平静的艾娃便想尽快脱身，但修女又怎么可能会放他离开？